birthday 阿婷姐姐 ，take care of yourself, God bless you。阿婷，恭喜你啊，知道你要结婚了啊，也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幸福美满。啊，考考他不在，他去了 National Park， 所以先考考的祝福给你啦。OK， 你要时常开心开心心哦。早生贵子，那么你就可以做什么？做舅舅。OK， OK， God bless you， bye。看一下先。